要为大家推荐一首舞曲，它的曲名叫做《Romeo Tonight》，前奏是2个八拍，本舞有8个小节，它只转2个方位，但是在舞序上它有一些安排。在做第2回结束，面对我们12点钟方向的时候，我们要将2个八拍的间奏，接着就是第3回。以上就是它的舞序安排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先来做本舞8个小节的舞步示范分解。第1小节，右脚侧踏后交叉步，1、2、3、4，左脚侧踏，然后左转90度下重心，5、6，右脚前交叉。然后左脚要抬，此时要转向右斜，7、8。第2小节，做踏转抬的动作，再做2次，2、2、3、4。左脚做前交叉，退爵士3角，旁点，5、6、7、8。第3小节，踏并前踏点，3、2、3、4。左脚左侧做侧踏并退踏踢，5、6、7、8。第4小节，右脚右斜后退踏点拍手，左脚重复，4、2、3、4。好，接下来我右脚下重心以后换左脚，脚跟抬起来，膝盖往内，5。好，再换右脚，6。再重复一遍，7、8。第5小节下重心以后，我要提脚跟、脚尖、脚跟往右移，第4拍停拍，5、2、3。4停拍的时候可以弹指。好，左侧重复一遍，5、6、7、8。第6小节，右脚侧点，右后转180度，做点转点并，6、2、3、4。再做一次点转，但是我要点后勾。同时，我只转90度，5、6、7、8。第7小节，左脚做侧恰恰后扭耶，7加2、3、4。右脚侧踏后交叉，右转90度，5、6、7。好，前踏8。第8小节。右后
左脚的前跳踏，拍手，然后做退跳踏，拍手。+5、6，加7、8。以上就是我们8个小节的本舞舞步示范分解。那我们有个间奏，间奏在第2回结束，面对12点钟方向的时候，我们有2个8拍的间奏。我们现在就来做间奏的示范。间奏，第1小节，右脚侧踏后交叉步，1、2、3、4，侧踏回中心，斜前交叉踏，5、6、7，好，8拍手。第2小节重复第1小节动作，左脚左侧再做一遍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以上就是我们间奏的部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把2方位的舞序做串联。那我们今天的串联做到接间奏的地方哦，大家一起加油喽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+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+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、2、3、4、5、6，接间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又重新开始第3回。以上就是我们2方位舞序的串联。那这一首音乐非常的轻快，记住第2回结束，面对12点钟要加2个8拍的间奏哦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